61线可以看到小货车呢，整辆的车陷入火海，这车头呢不断有火舌冒出，还伴随着大量浓烟。从远处就可以看到呢，有浓烟飘出。而地点就发生在嘉义东石乡台61线的南下268公里处。在今天早上9点多的时候呢，发生了惊险的火烧车事件。可以看到呢，这个货车后车斗的这个物品呢，全都散落在地上了。而根据了解呢，驾驶是一名59岁的黄姓男子，他呢是从云林台西出发，载着满车的蛤蜊要去台南。就路上的时候呢，就觉得他的轮胎有异音，所以呢就停在路肩这边准备查看的。但没想到呢，这车子突然就烧起来了。而当时车上呢有59岁的黄姓男子之外呢，还有一名女乘客54岁的黄姓女子。还好当时呢是两人下车之后呢才发生火烧车，后续在旁边等待救援。那详细的起火原因呢，还要再进一步的厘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